啊，刚刚没关系，我刚以后放上去的时候有示范的时候再拍哈，我再示范一次。好，给他两张都出去哈，因为这是不错的东西啦，就下来了，直的横的两用，好。这又是什么东西呢？1860来一个哦，手电筒，哎嘿，手电筒拿一个1860电池给我，八点了吗？7:21，还有一点时间哦，来，新年快乐哦，大家发财，好，对，来。来，1860的 LED 灯，聚光嘛，对不对？聚光，SOS。好，打闪光。听你算一下。来，这个灯光呢？这个灯光 LED 灯呢？含一个套子，应该有套子吧？它这是不是有个套子？没有啊。是这个吗？好，含个套子。电池没有了，电池就不值。不是，都不一样。好，来，100。LED 灯100块。那柔光，这位看一下柔光哈，各位看一下柔光。光就散掉了，那你再包个柔光纸，这个柔光纸放进去，这光值会更散，好，好，去吧，尘归尘，土归土，没有什么好眷恋的。手电筒100块，这个是好的东西哦，LED 的哦，好，来去吧，来，我把关一关好了。开一个给人家 demo 啊！我留这个电池在这边不准卖掉，好不好？留个电池在这里不准卖掉，让人家试嘛，100块。啊？会不会有人拿走？就稍微注意一下了，没关系啊，就是不含电池，你留点钱给我赚哦。我电池都不止100块了，我有一滴灯才卖你100，一根先买一支啊，这不能买多，因为太多人直接来那个发热片，发热片不夸张的。发热片的买法是一袋一袋买，一箱一箱买，根本就没有人在买根本就没有人在买一个两个的。啊，后来问他们原因，他们就说是买给家人的。那个发热片，来，快门线，S1 Sony 用的快门线，Alpha 系列的快门线哦，定时快门线 S1，50块，快门线50块，定时快门线50块，Sony 用。然后 Sony 用的都是 Sony 用的，50块快门线，开风景用的 Sony 用的，怎么 Sony 用的都是 Sony 用的。好，尼康用的，尼康用的，还有尼康用的，Sony、尼康都有，尼康的哈。那时候是 Canon 卖得很好啦，尼康，现在只剩下 Sony 跟尼康哈，Sony 跟尼康两种，好，都是50块快门线，Sony 跟尼康都是 Sony、尼康。好，谢谢，快门线。我讲多少啊？哇，真的是跳楼二楼不会痛啊！来，这个是那个锁 GoPro 的一个东西哈，锁 GoPro 锁相机用的啦，锁手机夹用的，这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装备。这个就是一个支架，然后套在管子上面，然后再透过。
这个去拉，魔鬼站去拉，这是要卖多少钱啊？示范的那么仔细，你是要卖多少钱？好，不好意思哈，这样就固定死了。哦，不是哦，是要往这边拉，抱歉，往这边拉，然后呢，你就可以获得一个强而有力的四分之一，这个再绑过来，你就获得一个强而有力的四分之一。好，来，这个东西呢，20块，金属做的，这是脚踏车用的，管状用的，那你可以这个干嘛？你知道，这你看，我当初是拿来锁，拿一个手机夹给我。那个随便一个手机夹，便宜的就好了。我当初是拿来做这个的，固定手机夹用的。然后我相机都会升得很高，固定手机夹，然后在下面监看，下面监看要用的。好，刚刚我的镜头没有顾好，再看一下啊。你可以放手机夹，放灯光，放一些你想要固定的，因为这个非常的强壮。我告诉你哦，这一公斤、两公斤的东西绝不是问题。为什么？这是金属的，加上很强的绑带，绑带这要拉断都要五六公斤才有可能。好，来拍照。含泪哈。那在你手机给它夹上去，可以夹横的，也可以夹直的，然后拿来使用。你可能不晓得哈，我们这样子弄一天也好多人哦，一天有好几十个人来哈，来这边买一些新式的装备，还有一些那个叫做优惠的装备。那买着买着呢，大家也买出感情了，买出了情怀了哈。我们真的谢谢你们大家哈，谢谢谢谢。这个只有一个吗？这里很多，这里没有，这里面很多啊。这是材质比较好的单手持哈。它这加了个快拆，加了个快拆，让你能够直接在各个阿卡的那个快拆板扣上去，然后手相机放在这边，然后这里呢就是绑带。然后绑得很舒服，这个材质也不错，这50，这材质太好了，这一个要卖340，我再卖你50。单眼相机手腕带啊，功能很多，这一个50。嗨，你好，找什么？慢慢逛哦，嘿，好，谢谢哦，又一位苦主来了，来，摄影师的胶。一定要买的摄影师胶，摄影师的胶啊，练麒麟臂一定要买的哈。那在摄影师的这个工具哈，啊，上黑嘿，肖上一下，拍摄今天感恩盖小姐哦，拜托了，谢谢谢谢。戴了好了，我跟老哥拍合照，我跟他合照一下。好了齁，好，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齁，这看你们要买多少呢，这个这摄影师的工具，一定要买的摄影师工具齁。好了齁，来准备拍照，来我们恩客合照时间稍等一下齁，因为买那个这个重点品牌的设备，我们拍照要给厂商知道，那厂商就会优惠我们台湾的这个价格还有资源，那所以为什么来这个麻烦一下齁。可以，我拿灯箱，我拿灯笼，好，哎，面对这边，等一下我来的箱子。那我们这样子做的目的就是宣传品牌会支援我们台湾的消费者灯光的借用。重点是什么，先生？你如果灯不够，来跟我借，不用钱。OK。你譬如说你譬如说还没有还没有。没有做打一只三二。还没有。
好，可以po脸书了哈，老婆不会打哈，不会不会。哎，有的人来这边是冒着生命危险的，怕老婆知道，那不给我拍。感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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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很快收的，对不对？对，哦，这个是很棒，谢谢。好啦，我们现在这个合照完了哈，就是要让厂商知道，就是我们用心在推品牌，那厂商对我们的资源才会更加的强大，那么就会放样给我们，让我们在这边使用，让我们给消费者体验。好，这个工具是摄影师的工具，十字起子、相机的螺丝起子，还有六角扳手，还有六角铁，那么这个一个10块，那给我留一个，我这个，哎，请说。感谢，明天见。用 Vlog 的那个补光是哪一种？拍 Vlog 的补光用手机还用相机呢？用相机6500的话哈，来拿那个 R316那个给我，来。如果拍 Vlog 6500哈，你选这一支个灯的用途是这样子，就是说我可以打开，废话，然后它的效果可以变。那有时候就是做场景染色，场景染色染360种颜色，然后做效果，警车效果也可以做哈，灯光啊，来灯都给我关掉了，代表灯都关掉了哈，灯都关了，谢谢，灯都关掉，嘿。灯都关掉 ，Tiki。然后在这个中原普渡的时候呢，中原普渡大拜拜，普渡顶未来嗨啊！在普渡中原的时候，中原普渡的时候，拿一盏摆在门口打亮，打成绿光啊，那你就成为邻居的恶霸了，你家就没人敢用。好，普渡灯，那这个灯呢？2680元，因为我们在做这个叫做年终庆啊，年终庆，那么1980。再来，你可以直着用，打整个身体的，可以四方用，可以同时双面补光。双面补光的用意在于，就是说我当我要拍访问的时候，两个人对角的时候，我就买这个就行了。好，高色温。低色温都有哈，那我们来看色温的改变，这是关灯，这个是开灯 100%， 然后现在这个叫 Kindle， 叫蜡烛，像蜡烛在闪啊，蜡烛效果，没错，用猜的就知道它是 Kindle 啦， Kindle， 蜡烛是不是叫 Kindle， 很刺哈。哎呀，哎，然后只有今天哈、哦、特别优惠。好，再来高色温，可以到8500啊、哦。来看哦，8500，8500来2800，不是啊，不是啊，我在讲色温啊。这个不用拍卖，这个是常态商品，这个、不拍卖。好了，拿一个1980出去了。写一个1980好了，拿一个出去。因为就是拍卖应该就照今天的情况，可能来再来双补光，那你就双击作业。好，这叫做 R316 开灯，谢谢。1980一台。那 Vlog 的话，这个最火，那你也可以单片啊，按下就单片使用啊。我给你全新的哦，1980是给你全新的哦，哈。工具，哇，怎么我们会有这么多这种手机架？原因就是说，那 Sony 的快门线哦，定时快门线，那个是原因是这样哈、哦，那 Sony 没有缩时摄影的程式要去买。那么我们半夜2点要拍，我不想等，我就用定时快门线说，我半夜2点要开拍，那么它就会去启动它，
好了，哎呦，哎，这个品质不错耶。哦，不好，这个品质不好，这品质比较普通一点点。然后这怎么用啊？不晓得。哦呦，这样子用的哦，哦呦，哦呦，原来哦，斯巴拉西呢，斯巴拉西。然后还可以调转角度。嗯，合不合理呢？看一下。呵呵，蛮合理的啊。好，十块。因为这做到手发粗，迄无啦，迄唔通乌白买啦，迄甲拆起来啦，迄会向乱着。来，十块，来，十块。为什么这么疯？因为空间实在不够，但是我们还有两间半的，今天清了半间仓库，就已经多得吓人了，还有两间半还没有清到。多直播手机架，看直播的人一定要，做直播的人一定要来看这个直播哦，因为这都是跟你有关的装备。来，这个，哎呦，来，同时让你直播几只手机，你自己猜，四只手机，四个平台同时直播四只手机，50块。人家手机架一个都不止50，我四个手机架。啊、哦，那这有一个膜，你撕掉就是这膜撕掉就是一个自拍的一个镜面，自拍的镜面，直的横的都可以哦，直的横的都可以，50。谢谢 Tiki。还有吗？双管夹小号360度旋转。哇哦。哦，好东西，好东西。内行的人在买的齁、哦。然后双管夹可以自由转角度。这个通常我们在做那个车倒架的时候，吸盘吸好之后，我们要穿各种倒角的那个管子，就用这样的方式去穿。好，这样的方式去穿。那这个管脚小号360度旋转，这个呢一个是590元。590元。今天卖没有啦，这金属的很厚重，然后这个结构很扎实。然后管径呢可以多大呢，跟你讲齁。可以像欧美的那么大那么粗，像欧美那么粗。来我看一下。一个一个卖，只能卖一个。手套那个还好，那个没关系，他拿十个没关系。工具是摄影师工具，那是特别分享，一个一个卖。Tiki 那个就讲过了，一个。他跟志明说他两个人就各一个。那志明的话可以再拿一个啦。志明可以再拿一个。志明可以再拿一个。Tiki 那边改20啊，那时候有讲过，每卖一个加10块，每卖一个加10块。那边再改一下，因为它的数量有限啊，那我们就是希望各位就是自己买一个，然后买一个，我后面加一点点来弥补一下。那个工具就是摄影师工具齁，来这边。可以自由扣管缩管扣管缩管。来。那你千万不要夹鸡鸡哦，夹鸡鸡淤血会死人，我告诉你齁，你会痛得不要不要的。那么这个管夹呢，是我们在做这个特殊，还有布景架，布景架也是用这个。各位看一下布景架齁，我这里是套在那个灯柱上面，这里呢就是套横管的部分。那你如果说是铝管呢没有开孔的话，就透过这样做布景架，可以做长跨幅的。还可以做长跨幅的，可以做长跨幅的。好，这个东西就是管夹。来，一个200。
不行啊，不行 ，Tiki， 300，我不想亏那么多，因为这个这么好的东西，这个职业的来买就是全部都拿走了，职业来买就是全部都拿走的管家。好，就牺牲十个就好了，好不好？这我都常态在卖的东西，常态在卖的东西哦，因为这个做背景架，还有那个很多的摄影的改装都很需要它。好，灯光的部分也很多人买，灯光、布景、灯光，主要是布景灯光类啦。好，来，今天呢，直播的时间来到了1小时32分，好，还有19分钟结束。19分钟结束。好的，30几分钟结束。好，还有声音都正常吗？我声音好像开的有点大。Tiki 声音正常吗？没办法听我拍照。哦，拍谁？声音都正常吗？我声音好像开的有点大。哦，声音真的开有点大。